上就过年了，还什么都没准备。赛吉，胖达，赛吉，你去扫地。是。胖达，你去擦窗户。好的。过年就是扫。还有2天就过年了，还什么都没准备呢。先敷个面膜。过年穿什么好呢？戴什么首饰呢？抹什么颜色的口红呢？居居，我们去买东西。居居，试试这件衣服。好。居居，妈妈穿这件好不好看？好看。这个要买，这个也得要，还有这个，买，都买。过年就是买。哎呀，这个好吃，这个也不错，这好吃，这个好，那个美味。赛吉，考几分啊？是。老师又让你罚站了吧？作业写完了吗？懂事的还堵不上你的嘴。胖达，成绩咋样 ？No care。作业写完了吗？关你啥事？老师又批评你了吧？要你管？这是关心你。那就让我来关心你。你家房贷还了吗？上个月工资开了吗？你家多少存款？你家车换了吗？你家孩子结婚了吗？你家孩子找工作了吗？成，好成。新年快乐！